是我的心，是我。你当伴郎要去一个星期吗？这个同学一直在国外，这次结婚好不容易回来待一个星期，我们几个就想着一起玩一玩，下次见面还不知道什么时候呢。你哪个同学？徐天海，你没见过，在国外留学。刚卡的，要不我跟你一块儿去吧，顺便还能看看外公呢。他周三办婚礼，店里这么忙，你就别跟着跑了啊。好吧。我拿条去啊。怎么还用手呢？快快放这儿。是不是最近太累了呀？可能没休息好吧。我这次不回家住，要是让我爸妈知道我回去，肯定得住家里，我就没法跟他们玩了。我就悄悄去，也不告诉外公，我怕没时间看他，还得让他等着我。那你们住哪儿啊？住他家呀，然后我们就去民宿玩，完事直接回来。真的？不然呢？我还能骗你啊？你别告诉外公啊，要不然露馅了我不好交代。知道，我又不傻。你打算随多少？啊，份子钱。对啊。两千。千倒也行，要不然你问问他们都随多少吧。你别随少了，也别随多了啊，这可微妙了。行。倒垃圾去了啊。小雀，今天早点下班吧。行啊，怎么了？我最近太忙，没顾上你。今天咱们去约会吧，吃饭、逛街、看电影，给你买身新衣服。好呀。哎，你前两天不是说想唱歌吗？咱俩晚上去呗。要不把里屋那俩也叫上吧。行，叫上他们一起。倒垃圾去了啊。嗯。今天喝啥子？全都我请，红的、白的、啤的、羊的，随便喝。
我今儿不喝了啊。什么情况？你来 KTV 不喝酒，你要喝西瓜汁啊？没，我明天早起坐车，怕起不来。哎呀，那怎么样嘛？你喝两瓶不至于。再说了，又不是你结婚，怕什么？我胃疼，真不喝了。你胃疼，我心疼。你陪我喝酒，缓解心疼吗？哎呀呀呀呀呀！恶心死了！他都说了他胃疼，你今天让他喝，你给我躺这儿。你胃疼呀？那我去给你买点药吧。没事，缓缓就行。哎呀，行啊，林拓不喝不喝吧。你陈王婆，我要喝小熊特条。哎，拒绝，太贵，脱皮的。同意，一人一瓶小熊。走走走走走。